大家好，我是申哥。这节课来讲解一下这个 AI 小和尚，的一个项目实操。好，首先打开浏览器，我们搜索腾讯智影。好，我们直接进来就可以了。它这个工具是免费的，每天会有很多的免费次数。看我这里每天签到，每天使用它的一个工具都是会送积分的。好，首先我们需要去生成一张这种小和尚的图片。好，我们点击这个 AI 绘画。好，我们需要在这里输入关键词，可以看到啊，这里的图片是我刚才生成出来的，效果都还是挺不错的，对吧？效果还是可以的。怎么生成呢？就是在这里面输入关键词，关键词我已经准备好了，然后放在课程里面的，你们自己拿去用就可以了。好，输入关键词，好，然后这里的比例可以调成3:4或者9:16都可以的，我这边就调成，看一下这个吧。不用担心。它这个是9:16啊，我们就用9:16吧。然后生成绘画，看每次它是消耗20积分，每次可以生成4张。所以说你每天是可以生成很多很多张的，你不满意的话重新生成就可以了。它这个速度也是非常快的，我们稍微等一会儿。好，趁着它生成图片的时候，我们去来找一个文案，直接把它的文案扒下来就可以了吧。直接复制它的一个视频链接，好，然后打开配音软件。好，它这个配音软件里面，我们直接去把它的文案扒下来。好，然后我们复制它的一个文案。好，复制文案以后，我们去给它改一下吧，AI 改写，AI 改写文案。好，AI 改写文案的话，我们直接，它是有微信里面有小程序的，我们直接在微信小程序里面搜索 AI 改写文案就可以了，或者是我原创之类的东西。AI 我原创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里面啊，它这个里面是没有的。那就用其他的吧，用文心一言给它改写一下吧。好，我们直接粘贴进来，让它改写一下这段文案。意思不变。好，文案改写好了，我们直接复制，复制下来以后，开始配音。因为它这个是一个小孩子啊，我们就用小孩子的一个音色就可以了。好，这里有童声。从前有一位长得很漂亮的女孩，她有一位恶毒的继母与2位心地不好的姐姐，她便您无需为孩子的未来忧虑，请安心，您家孩子的未来充满了希望与光明。好，我们下载配音。我们先生成配音。您无需为孩子的未来忧虑，请安心，您家孩子的未来充满了希望与光明。我衷心祝愿，写下一句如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图片啊，看到没？图片已经生成好了，像这些图片直接拿去用就可以了，每张都是原创的，不用担心，不用担心它的一个版权之类的问题啊，直接。如果你觉得它的图片清晰度不够，看到没？这里有超分辨率，或者是举一反三，
举一反三就可以根据你的这张图片再生成3张类似的图片，然后你选择一张最好的就可以了。我这边直接点这个超分，分辨率选择2倍，然后给它重新生成一下，这样的话它的图片清晰度会变高哈。我们稍微等一小会儿。好，我们直接把这张图片先下载下来吧。我们就拿它先用一下。好，保存到桌面上。好，保存好了以后，接下来还是在腾讯智影里面，让照片动起来，也是在腾讯智影里面。这里有数字人播报，点击去创作。好，然后点击数字人，然后选择照片播报，这里本地上传，上传咱们刚才生成的那张图片就可以哈。对，这张图片，这张图片可能它有点不行啊，不行，我们换一张吧。就拿这一张吧，拿这一张。好，数字人播报，然后这边选择数字人，然后照片播报。好，稍等一小会儿。暂不支持口型对齐预览。哦，它这个不用管它啊，它这个是你预览的时候，它嘴巴是不会动的。然后这里有使用音频驱动播报，就是咱们刚才生成的那个，配音。好，然后把音乐添加进来。好，然后直接合成视频就可以了。对，这里选择1080P，然后这个水印和片尾都给它去掉，点击确定。好，现在可以看到它正在合成啊，我们需要等一小会儿。好，它的速度还是蛮快的啊。好，现在来讲一下变现途径吧。变现途径主要就是3个方面哈，3个方面。第一个是平台分成，平台分成你不用多说了啊，像视频号里面的一个广告分成计划，QQ 视频里面的分成计划都是可以去参加的。还有就是第二个就是橱窗带货啊，就是你的粉丝量上来以后，你在橱窗里面上架一些中老年人喜欢的一些东西就可以了。第三个就是收图，你学会这个办法以后，有人看到你这种视频想要制作的话，你会来找你的。你收图，一个徒弟收个199或者是299，还是比较轻松的。你一天，哪怕你一天收1个2个徒弟，对吧？1个月下来，都比上班要好很多。来看一下啊，哦，还没好。好，然后有几点注意事项要说一下啊，就是咱们这个文案扒下来之后，尽量去给它改写一下。因为文案它有的时候系统会检测，如果你的文案重合度太高的话，会影响你的一个流量啊。第二点就是生成的图片尽量美观一点，比如说我这里面生成了一些，看有很多小和尚的图片，比如说像有的时候生成出来会比较奇怪，比如说少个手指头啊之类的那些，那种图片就尽量不要去用了。还有这个生成出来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种的也不要去用啊。
就尽量你多生成几次，选择里面最美观的一些图片就可以了。毕竟你第一眼看到觉得很舒服，你才能把那个视频看下去，对吧？要不然一看到就划走了，你视频就白做了。还有第三点就是可以矩阵操作，你视频号一个人是可以注册5个的，还有加上抖音和快手，你矩阵操作的话，收益也会比较高，对吧？比如说你一个账号没流量，哪怕如果你其他的账号流量高，这样也是可以去做的，避免你只做一个账号的话，你每天发个1、2条没有播放量，你就不想做了。多个账号你可以选，你有选择的权利，对吧？哪个账号流量好，你就拿哪个账号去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它还没好，还没好，还没好的话，我们就再稍微等一下会啊。最后可能还会用到剪映这个工具，因为我们需要给它加一个文字。它这个腾讯智影里面，它本身也是有加那个字幕的一个功能的，但是它用起来很不方便，而且它的文字、字体之类的没有剪映里面多。然后你们自己的话，去剪映里面加一下，去剪映里面加一下它的字幕就可以了。就导入一条视频，然后直接识别字幕就可以了。我这边由于时间关系，我就不演示了。好，我们再稍微等一小会啊。好，这边可以看到啊，视频已经生成出来了，我们预览一下看看。您无需为孩子的未来忧虑，请安心，您家孩子的未来充满了希望与光明。我衷心祝愿，写下一句如愿大吉，愿神灵庇佑您的孩子早日遇到生命中的贵人，引领他踏上一条。效果还不错哈，像这样的视频，我们只需要在剪映里面识别一下字幕，然后直接去发布就可以了。这样制作出来的视频每条都是原创，完全不用担心存在搬运之类的情况哈。